2.0 凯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。观众朋友，你的肠胃好不好呢？如果常常拉肚子或者常常便秘，真的不要轻忽哦。像明星啦，小 S 还有林宥嘉，明星压力大，有的时候包括他们要演出等等的肠燥症，常常听到。是啊，林宥嘉他除了是歌手之外，他自己本身也是唱片制作人，所以工作压力本来就大。那因为最近他家里的长辈生病，你可以想象他身心很煎熬。他说一开始只是觉得轻微的肠胃炎，因为胃有点不舒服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越来越状况越来越多，后来医生诊断是肠燥症。那大家知道其实歌手他们对饮食控制非常非常严格，所以他有很长一段时间他就吃一点点肉，吃一点点小黄瓜、马铃薯、红萝卜、蓝莓，就做饮食控制，感觉好清淡啊。对呀，但是医生却告诉他其实你的肠燥症是无法根治的，那他就很乖啦，饮食控制。没想到他的肠燥症并没有改善，那再去检查之后发现呢，除了原先的肠燥症之外，其他的器官也严重发炎。天哪，怎么会是这样？他已经很严格控制自己的饮食。是，那提到肠燥症一定要提这个人小 S， 因为我们都知道嘛，他前阵子开这个节目，那很多的网友都说小 S 你该不会胖了吧，脸比较圆一点。对，大家说他有大神脸，好像肿肿的，好惨哦。不要再说他胖那个字哦他说我不是胖，我是肿。那为什么会肿？他说因为开新节目压力大嘛，他说每次录影的时候会一直跑厕所拉肚子，他说反复这样呢，结果就造成他一个水肿脸啊。所以他一直说这叫大神肿，不是胖，我真的是因为压力大。好，很多人压力大的时候就有肠燥症的问题哦。可我想问韩颖，比方以林宥嘉来讲，他饮食听起来蛮清淡的啊，那为什么还没有办法处理相关的问题，或者遇到类似状况该怎么办？对，是像其实我上个礼拜我也才诺罗病毒，然后我真的是半夜吐了5次，然后一直拉肚子，那结果这样子就是你胃痛到整个不行，什么其实都吃不下的，而且它在发炎，急性发炎期。那我这个肠胃炎大概一个礼拜就好了。那我在这个一个礼拜当中，其实我建议大家这种肠胃炎啊，你一开始一定要先禁食，就是说你要到整个发炎的状况是缓解的，所以我会建议禁食期4个小时到6个小时，甚至是你就是到你不吐你才可以开始禁食，所以连喝水都不要。对，都不行。好，那一开始你应该要从清流质进展，所以清流质就是像一般的水啊，像那个矿物质电解水啊，或是运动饮料，或是完全无油脂无渣的米汤或清汤。所以刚又加吃的这些东西其实它是有纤维的，像马铃薯其实有纤维质，然后胡萝卜这些都是，还有肉，对，比较硬。然后再来，其实你大概1-2天之后才开始吃软质的食物，所以是软嫩的蒸蛋啊、豆腐等等，这样慢慢去养胃，还有蛋白质食物才把你的胃养起来，这样才可以。所以又加这样子不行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其实这阵子真的很多人诺罗病毒，如果真的诺罗病毒找上你或小朋友的话，就是照韩颖这个方法。对，但是如果是肠燥症，它不是长期的吗？对，还是说它特别严重的时候也要照这个方法来进行？其实我觉得特别严重的时候，你其实就要让你的胃休养生息，所以你饮食的进程就要从清流质、流质，然后软质食物慢慢来，你要持续养胃3个月，不要吃太硬的食物，不可以吃刺激性的食物，所以都是要保养的。好，那周医师就中医来讲的话，有什么可以帮忙的吗？如果是针对肠燥症要养胃的人？对，我们除去掉了急性像诺罗病毒和最近还有一个很流行肠胃型感冒、肠胃炎这些非常急性的、非常水泄的话，其实我们在台湾还有一批族群是，他始终10来年到30来年，甚至他现在45岁了，永远每天生活在大便不成形，还有拉肚子，甚至大便永远浮在水面上的一个情况，而且吃了东西，然后就赶快去上厕所，甚至都紧张不太敢出门。对，第一个是一进门就是找厕所，对，然后吃到一半的时候找厕所。第三是它其实它不腹痛哦，不急，可是永远大便不成形。还有另外就是说，我们叫鸡鸣腹泻，它每次在鸡刚叫，我们现在不知道怎么叫，就是说我们在清晨5更的时候打5更，天刚亮的时候，它开始睡到一半跑厕所。这些是慢性肠燥症永远在不成形的病人，我们其实可以提供给他一些肠胃的保养，会是比较好的。那像我们今天用一个叫做香砂33茶，好给大家，它有个 paper， 除了韩颖说的不能喝水之外，事实上对你不能喝很多水，所以我们不能用以前的茶饮尽量灌的方法，我们可以用木香、香附，然后砂仁、黄连、黄柏各3公克，然后呢用水煮300公克之后分3餐喝，
这个地方有一个 table， 是因为木香香附本身对于整个温中化湿、去寒湿是有帮助的。然后黄连黄柏非常的苦，你如果觉得黄连已经很苦了，不要忘记黄柏更苦。所以这喝起来是苦的味道吗？对，但是大便未成型，就是因为它本身对于抑制金黄色葡萄球菌，还有就像痢疾，对痢疾杆菌，还像溶血性痢球菌，它其实抑菌。化湿消炎，在中医来说，其实胃只是收纳，收纳就像一个工厂一样。可工厂其实不是很重要，脾主运化，胃主收纳，脾主运化。你工厂把东西全部塞进去之后，如果你的人员小组长、董事长机器不厉害的话，不 OK 的。所以脾虚、脾湿、脾寒，去让脾胃运作正常，让胃的阳气强壮，是这个茶的一个。主要的意义的，可是哎，这么苦，你们会想喝吗？这样喝多久啊？非常苦，不会，我觉得一两个礼拜，其实它大便会慢慢的成型，慢慢成型，对，每天喝哦，每天喝真的是药哎，良药苦口，我不就卧薪尝胆？而且我告诉大家，健康二点零呢，我喝的茶饮应该有上百帖了吧？这是最苦的那一帖啊。好，但是如果真的长期肠燥症的人，你可以去找中医跟西医一起来帮助。为什么呢？需要这么良药苦口？哎，长期这样发炎拉肚子不是办法哎，我们最担心的就是你可能渐渐的会不会长息肉，然后甚至离大肠癌比较近，这让大家蛮担心的。对，就是像主持人说的这样啊，这篇的就是杂志哦，它其实是台大他们的研究哦，然后刊登在这个英国的杂志。那他们就是利用一些社区筛检的病人哦，然后他大便潜血阳性，然后就会来医院做大肠镜。那做完大肠镜之后，他发现就是阴性，就是没有看到息肉，没有看到大肠癌的病人。然后他给他就是收案，然后收了五年，然后之后再追踪五年。对，然后他发现说在这些案例里面，如果说你有肠燥症症状的病人，大概有9000多人，那后来得到大肠的肿瘤的病人大概有343个，得这个大肠息肉的比例，如果你刚好就是有这个肠燥症的话，大概是 3.7%， 经过这个风险的一个比例分估，这个 hazard ratio 来看的话，其实是大于 1.21， 就代表多了 21%。 哇，对，所以如果说你在这个40岁以上，然后即使你筛检已经阴性了，但是你仍然持续有症状的话，其实你跟那些没症状的人来比，你的这个得到这个大肠息肉的机会还是多21%，所以是值得注意的。好，这个是呢台大的研究哦，那么是由这个陈秀熙他指导的团队研究出来的。其实光这一行就蛮吓人哦，他追踪了5年40000人的资料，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相关研究，5年内得大肠息肉几率多了21%。那么大家知道说息肉跟这个大肠癌之间又有一些关联性，不过我要先来请教医师哦，这个所谓的罗马诊断准则是什么意思？因为我怎么知道说我是不是肠燥症，或者我的肠燥症是不是需要注意，还是根本不是肠燥症，已经是可能癌症的前期啊？对，因为我们现在有些疾病哈，我们在诊断病人的时候都需要一个诊断标准，就像这个我们这个要诊断肠燥症 IBS， 就是要这个 Rome 4的一个 criteria 这个准则第4版。那它的主要条件就是说，你的症状是在6个月前就开始有，然后在这个里面至少有3个月，平均每天至少会有一次的反复的腹痛，每个星期至少一次的反复腹痛。对，而且这些还有合并症状，就是譬如说你的腹痛跟你的排便有关系，也就是痛了之后想去便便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啊，然后排便完可能症状就改善哦，然后而且同时的话就是排便频率的有改变，或是排便的形态有改变，那这个里面合并条件2个。然后加上主要条件就可以诊断他肠燥症。但值得注意的是说，如果说我们本身的有一些家族史是大肠的肿瘤，或者说你在发生这些症状之前，其实你已经有一些体重减轻、胃口不好，然后有一些警戒症状，或者甚至到去抽血发现说他已经有贫血了，那这些的话就是不能等，就是直接把你当肠燥症来处理，一定要做进一步检查。好，张医师是马偕医院的。那么刚才节目前告诉我说，有个肠胃科的护理人员哦，也是原本是肠燥症，结果后来发现什么状况？就是我们几年前有个护理师哦，因为他我们都知道护理师其实工作蛮忙的哈，然后有时候又是要照顾家庭跟这个医院的事情两头烧。那其实他已经有一些肠胃道的症状，有时候腹痛腹泻哈，那但是他可能也会觉得说，其实可能只是自己是肠燥症。那直到说他真的有一点血便，然后来去检查，血便哦，对，后来去检查了大肠镜，才发现说其实已经有大肠癌。那开刀进去的时候，其实已经
已经就是不是早期的，所以需要做进一步的这个化疗啊，再进一步的治疗这样，其实是蛮可惜的啦。如果说可以尽早一点再处理的话，或许可以更早期的诊断，那当然他之后就会更好这样。好，我也想问，这跟饮食习惯上有什么关联性吗？是，其实我们临床发现，多半有这些大肠长息肉啊，或是有大肠直肠癌的人，他在饮食习惯上多半爱吃红肉啊，爱吃甜食啊，爱吃油炸等等，他是有脂肪太多的一些相关性。那我临床上其实有一个门诊的一个42岁的职业妇女，她每天其实就是很忙碌上班族嘛，因为回去还要照顾小孩。那白天她就是一天会吃3到4个便当，然后压力大的时候下午就会跟办公室一起订鸡排啊、蒸奶啊等等的。3到4个便当，第一热量很高，一个便当大约800大卡。对。第二，它的饭量多，然后肉量又多又油，然后蔬菜又非常的少。对对对。那所以它其实在固定的健康检查就发现说，哎。大肠直肠这样，所以那个医生刚刚说你有息肉，我顺便会帮你做减除的动作。好，他就想说，已经减除了，那我既然有息肉，我就开始保养嘛。所以晚餐他就开始吃蔬菜就好。哎，哦，就想说这样比较健康。结果一年之后，他又回去看了大肠这个直肠镜，发现医生刚刚说，你的息肉又长出来了。他就觉得很惊讶，说为什么我已经开始吃蔬菜，为什么还是这样？结果后来发现，哦，原来是他的其实爱吃油炸、爱吃甜食的习惯并没有改变。所以我们就说，其实如果你有这个状况，你压力大啦，又是熬夜晚睡啦，爱吃油炸跟甜食，其实你这个病灶并没有移除，它还是会一直在长的。好，我想问医师，也请医师来跟我们说明一下啊。我们知道做大肠镜的时候，如果有息肉要切除嘛，那它切跟不切对我们的影响，还有息肉的样态可能不太一样，至少以这两个，这看起来我都还不知道息肉在哪里啊。这个很明显就是这一坨花花的，对，那。到底对于这个跟大肠癌之间的距离哪一个比较近？对，就是说我们这个大肠息肉其实有分很多不同的一个型哦。那像有一些只是发炎然后造成的增生性息肉，像在这个图里面可能就在这个位置。哦，是这一颗哦。对，其实不是很明显，看不太出来呢。对，但是我们现在的大肠镜都有很多的什么影像系统、窄屏影像系统，或是我们可以做染色内视镜或者放大内视镜。那像这种的话，有经验的医师大家都看了。不过这种增生性息肉其实它大肠癌的风险很低。它是比较平滑，然后跟周边感觉比较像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就是看起来它的表面也比较光滑，比较光滑，比较平的。对，然后我们看下面这种的话叫腺瘤哈，那腺瘤的话，其实大部分80-90%以上的这个腺癌哈，当然都是由这个腺瘤产生，特别是我们可以分管状腺瘤跟绒毛状腺瘤。哦，那当然绒毛状腺瘤的这个大肠癌几率是比较大一点。那像这个里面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影像哈，那其实作为有经验的一个大肠的。做大肠镜的医师，我们可能会再加上一个染色内视镜，或者说一个窄屏的一个影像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出来说，或许在这一整颗大肠的息肉里面，或许有些部分，可能已经有些病变了。Uh-huh. 那当然，这种的话，如果有病变，当然是也不管有没有病变，也一定要切啦。哈，那像这个的话，我们可以如果可以早期发现的时候，或许就直接把它切掉，那它的情况就不会继续恶化下去了。好，如果以这个来讲，因为感觉它好大，是吗？还是说息肉通常你们看到的是多大？然后多就是大小是什么情况之下切下来相对影响性最小？像这个的话，我们大概在切的时候会分为有根蒂的跟广基型的。有根蒂就是说一颗然后长出来这样。那这种就比较好切，我们就从它的蒂切掉就好。对。那有时候是广基型，像这个可能是有根蒂的。广基型它可能是这样一片这样过来。那这种的话就没办法说直接用大肠镜切，有时候可能还要看它的假设断层扫描或什么，看到它还没吃出去，我们可以所谓做一个 ESD 这个内视镜黏膜剥离术，就是把这整块这样削下来。就是说，那是另外要做手术还是大肠镜检查？在大肠镜，不是大肠镜检查，要另外可能要住院，然后做一个 ESD， 把这整块的这个下面这样，对，就像这样把东西这样剥下来这样。好，那你这样切下来之后，其实病人就等于是解决问题了。但是切下来的这个切片还要去看有没有吃出去的，如果吃出去的话。还是要请大肠直肠科注意。如果说的确都是在我们这个检体内的话，其实你切除了大概就没问题。好，那如果有人检查过他有息肉，切除之后啊，以台湾的标准来讲，大概多久要再去检查一次比较好？台湾的标准跟国外稍微不一样一点。如果说是在国外的话，当你做完大肠镜，你把息肉都切除，或者说是阴性的，那大概会建议病人3到5年再做。但是国内的话，就是因为我们。国内医师也比较谨慎，所以你今年切完大肠息肉之后，如果说你的这个息肉是比较一般的，那医师可能叫你隔年再做一次。那隔年再做的时候，如果真的还是没有，
他可能就叫你像国外一样3到5年再做。那如果说切的息肉是比较恶性的，像我们这个切下来之后，病理科都会帮我们判读，说是一个增生不良，是低度增生不良、中度增生不良、高度增生不良。那如果说他是比较高度增生不良的，或许有些病人就会叫他提早半年一年就做 ，OK， 所以还是要看这个病理切下来的情况。好，这大给大家一个相关概念了。广告之后来看，除了肠燥症常拉肚子之外，很多人的问题是啊，肚子一肚子气，然后打起来嘣嘣嘣嘣的，打嗝也打不出来，然后想要排气也排不出来。这个时候的好方法是什么呢？马上回来。我阿嬷88岁，瘦了20公斤，她就是靠这个方法瘦下来。我们遇到卡关的时候，其实只有两个方向：一就是吃得更少，二就是动得更多。但这个少到底要怎么少，多要怎么多？哈，这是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。快来加入健康2.0 YouTube 频道会员，超值活力班、尊荣养生班，都能观看线上专属课程，还有好礼送给你哦。